想着起航，多少次的等待，远方的朝阳，陌生的梦想和执着的倔强，在这一路之上，也曾感到彷徨。我伫立在茫茫生命之巅，总被时间改变，失去力量，也曾在迷茫中成长。我徘徊在茫茫人海之间，说再见吧，昨天，坚强面对，勇敢着去绽放。大哥，哎，想想，大哥，哎，干嘛？哎，你知道我今天看见谁了吗？我看见2个黑衣人，就是当年拦着我不让我见秦明那2个。你没抽他们2个？我特别想抽他，我特别想抽死他们。可是你知道谁在旁边吗？谁？明明，我的秦兵在旁边呢，我看见我的秦兵了。真的假的？真的呀，我骗你干嘛呀？真的。那你打算怎么办啊？反正见是见着了，联系也联系上了，以后不知道，顺其自然吧。哎，是不是兄弟？是。那你给点反应好吧？我看着秦兵了呀，秦兵，你不高兴吗？我不是因为你见到秦兵不高兴。那你想不想知道我还看见谁了？你现在就算跟我说你见到上帝了，我也不感兴趣，我也不想听。我现在只想睡觉，明天早点走吧。你是不是？好，我走，我走，那我走了啊。啊！祝你和秦兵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，永远幸福佳节。收了。啊，对了，忘了告诉你，我看见孟妮了。谁？嘘，孟妮儿。送给你的。你当我是宠物吗？天天让那2个保镖跟着我，你到现在还不放心我？我再问你一遍，这个礼物你到底要不要？别拿那破礼物来糊弄我。你要真想送我点什么，你也给我投资。别人让你投你就投，我还真就不明白了，你还是不是当年对我好那个江天威？我用礼物表达我的感情，没有错吧？用那种没有意义的投资来表达我自己的情感，我觉得是对你的不尊重，也是对我的不尊重。你让我怎么给你投资啊？3年里，我让你去学习，你说累；我让你出国进修，你说语言不通。我也很好奇，你还是当年辞了职跟我出国的那个秦兵吗？讽刺我是吧？我没有讽刺的意思。我求你给我投资，你不投。
别人说2句话你就给投。你要是真觉得别人好，你找去。秦冰啊，梦妮是你最好的朋友，你不要把什么事情都想得那么肮脏不堪。我坐长途飞机累了，你也别无中生有了。罗密欧啊，罗密欧，为什么你偏偏是罗密欧呢？我已经把我的爱给了你了。看看想吃什么点什么。二哥，你先看着，我去个洗手间。老大，是不是现场出什么事儿了？什么？你去找孟妮儿？老大，你太帅了！我们吃饭呢？哎呦，你放心好了，我肯定给你拖住他，拖了他就走的。我跟你说啊，买鲜花去，不要空手去啊！加油！耶！哎，二哥，你怎么过来了？菜点好了吗？关海，这同样都是哥们儿，待遇也差得太多了吧？啊？什么？不是二哥，你这话什么意思啊？我怎么听不懂？这样啊，我这忽然间就不饿了，咱们去看梦妮演出。谢谢，你今天演的特别好。谢谢。今天演出非常成功，祝贺你。谢谢，加油！来，大家来一下。今天啊，我们大家都表现特别不错，继续保持。我们还有3场，善始善终，一起加油，不准泄气啊！晚上我请大家吃夜宵。好，谢谢。谢谢。来，继续工作吧。你越来越棒了，恭喜！谢谢。花真香，谢谢你的花。谁听过分手的歌，许下过的承诺，懂得迁就我，人潮再多已携手过太多，谁想的故事结果，却走散了你我，曾经清楚着爱过。命里有时终须有，命里无时啊，莫强求。下半场还没开始，却给下了定论，太早了点吧？石头一直在找你。月流了泪，怀念太奢侈，却写
我们重新开始吧。这杯酒呢，祝我们又一次重逢。来，来。一鸣，梦妮她答应你了吗？这是我们两个的秘密。你别胡说，你现在可是大明星，这可是公共场合。再说，我现在也有男朋友了。你有男朋友了？叫什么名字？小贝。毛巾被还是棉被啊？刘一鸣，你又开始胡闹了。是贝壳的贝，是写歌的，挺有才华的，也是海州人。那，你见过那小贝吗？见过，我男朋友怎么可能没见过呢？是不是你戏里作曲的那个？对，就是他。开动吧，咱们边吃边聊。来，二哥是啊，一鸣。这还没补齐呢。什么玩笑？怎么了，晴天？化妆用品没补齐呢。这点小事你都搞不定啊？明儿就要开机了，你告诉我东西还没有准备好。上聚美订吧，今天下单，明天就可以收到。啊，有那么快？你没听说过吗？聚美优品就是你们男人的天敌。当女人有困难的时候，第一时间出现的不一定是男人，但是聚美优品呢，一定会出现在女人最需要的时刻。选的不好的可以当场就退掉。天别磨牙了，赶紧去订吧啊！行。这个地方，我觉得我们可能要出一次外景。行。来了。你干嘛呢？一天都不见人影。你怎么把脸喝得那么红啊？我今天开了一天的会，现在脑袋一个有2个大。桌子上有通告，你帮我看一下行吗？我见到了一个朋友。谁呀？一个3年都没有见过一面的朋友。他考上了我们学校，是导演系。他一点都没变，和以前一样。不过他现在有男朋友了。既然有男朋友了，你还说什么呀？有男朋友怎么了？我刘一鸣这么多年的努力到底是为了什么？我就是想把我曾经失去的东西全都收回来。只要梦妮她一天没见过我，我就不会放弃。
谢谢。刘一鸣，你把我当成了什么？你真把我当妈了？我凭什么要听你说这些？你凭什么在这儿告诉我你跟他的事儿？好，你既然说你要把失去的一切都找回来，是吧？那我要你做一个选择。要么继续追求你的梦妮，永远离开何家班，就当我这些年我瞎了眼；要么跟我一起接受何家班，永远都不见梦妮。你选吧。这不是选择题。我现在要你的答案。我不会离开何家班。你现在是要告诉我，你刘一鸣很会知恩图报是吗？我们俩都明白，10年了，一起经历过多少风风雨雨。这所有的一切都比不上你的梦妮。我和梦妮，你和我们3个人的感情不一样。可可，我知道这3年你对我做了什么，但是你是我哥们，你是我的家人。我谢谢你，别再说什么家人了，我们俩都别做逃兵行吗？你给我一个答案。你稍微冷静一下，好好睡一觉。刘一鸣，既然你那么爱他，为什么连面对和做选择的勇气都没有？你这样还是个男人吗？我不需要这样去证明我是个男人。这些年我爱他的心从来都没有变过。好，既然你做不了决定，那我帮你做。刘一鸣先生，我现在正式通知你，你已经被公司开除了，请明天中午12点以前离开剧组。我不会离开何家班。这么多年了，你了解我的脾气，我现在就去通知他。谁想的故事结果，却早散了你我，曾经清楚着爱过。哎，可可，你来的正好。哎呀，正想去找你呢。哎，明天的场景落实了没有啊？明天的拍摄可能要更改一下，刘一鸣要离开剧组了。去哪儿啊？他已经被公司开除了。什么时候的事儿啊？这怎么都没跟我说呢？我现在就来通知您的，刘一鸣已经被开除了，我会马上联系备选的演员。哎，可可，他到底？可可，你喂，小卓，我跟你说，你发的什么神经病啊你啊！不是，你有完没完啊？在家里闹，我让着你，可这是什么地方？这是剧组，你知道不知道？全剧组上下100多口的人陪你玩呢啊！被公司开除了，我看就是你捣的鬼。我不需要向你解释，我只告诉您一件事儿：刘一鸣这个人，咱们看错了。现在是他放弃了我们干嘛还要留着人家？我刘一鸣从来就没有说过这个。
可，我不知道你们两个之间到底是发生了什么事儿，可是还让我跟你们说多少遍啊？拍戏是一件多么严肃的事儿啊！真的是没有精力跟体力在跟你们闹啊！何导，我没有闹，我更没有开玩笑。如果明天刘一鸣不离开剧组，听我走，让谁留下你自己定。可可，何可可，可可，何导，何导，来人，来人！何导，何导，何导会没事的，别担心。吉人自有天相，对不对？我们还需要你，不是吗？千万别哭啊！蔡主任，怎么样？哎，可可，你父亲是急性脑梗塞，幸亏抢救及时，现在没有大的危险了。太好了。怎么会呢？我爸之前身体一直都挺好的，是不是因为情绪太过激动的关系啊？情绪激动也是一方面的原因，可能是因为他之前打的2个喷嚏导致这次发病，再加上他以前有动脉硬化。这样吧，等一下我把他转到加护病房去，你们不要再刺激他，让他好好休息一下。好的，谢谢大夫。好，谢谢大夫。大夫辛苦了。可可，放心吧，何导会没事的。一定的。谢谢大伙儿。我们也早点回去吧，不要打扰何导早点休息了。谢谢大伙儿，辛苦了。我们先走了，再见，多保重，多安啊。我的爱已碎满照片的世界，我的天空没有爱情的告白，越走越远吧，想哭也无所谓。说再见，我却只想回到从前。握住你的手，依偎老何，你醒了啊？你觉得怎么样？快吓死我了！昨天。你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你想说什么？你怎么回事啊？医生，周主任，我爸好像说不了话了。别着急，没事，这是脑梗引起的这个语言功能的障碍。那属于正常吗？正常啊，不过需要一些时间来恢复。大概需要多久啊？这一次抢救比较及时，完全恢复的话不需要太长时间。我去给你的父亲做一个完整的治疗计划，你们呢让他好好休息。行，别着急啊，别着急。谢谢啊。老何，你要不要喝水啊？啊？要不要喝水？那你是不是还有哪儿不舒服呀？你指给我看。你到底要什么呀？何导，你不要激动。你是不是担心现在自己说不了话，怕耽误剧组的拍摄？老何，现在什么都没有你的身体重要，你就在这踏实的养病，好吗？是这样，何导，我们这2天拍摄的计划，我们之前开会都讨论过。您还有什么大的改动吗？我大胆的问一句，如果我带着现场的兄弟们按照您的意思去拍，可以吗？不可以，我不同意。何导，您好好休息，
剧组的事情交给我。谢谢你从昨天晚上一直陪着我。麻烦你一会儿回到剧组，把你的东西都收拾好，离开我们何家吧。我刘一鸣可以走，但不是现在。我现在走，整个剧组就停工了。何导怎么办？他现在需要的是静瑶。我不需要你告诉我应该怎么办。医生已经说了，我爸过几天就会好。这2天我可以让关海带着张志恒到处去走一走。你相信你自己说的话吗？你幼稚我可以不管，但是我在何家班待了3年，我要对他负责。你能不能为何导想想，为整个何家班想一想？不中国，你是谁啊？你是何可可。让我留下来，这一次让我和你共度难关。有急事，速回电。老大，什么事儿？我在酒店啊。不是老大，你不是查我岗吗？钦差当然在房间了，钦差。放心吧。谁啊？二哥。来，进来。怎么样？今天咱们该去剧组了吧？不，剧组多没劲啊！演戏、拍戏、吃饭、睡觉，没劲。二哥，今儿咱去骑马，你是骑士啊，马背上才能展现你的风采。而且我保证你没去过那么好的地方。我第一次去的时候就特别喜欢那儿。关海，这骑马挺远的吧？不远，不过要想玩尽兴的话，得在这儿多待2天。你看，虽然这2天我们都一直是在玩，可是这一走就2、3天的，是不是？二哥，我的好二哥，没有时间，再好的地方都玩不出感觉来。这样，你带上电脑，再带件厚点的衣服，那边风大。算了，路上呗。行了。我去安排车，然后你收拾收拾，快点啊！我在下边等你，待会儿见。待会儿见，快点啊！谢谢我说跟苏小哥那一场戏。我觉得刘一鸣这个代理导演做的还不错，而且这2天也比较出色的完成了他的工作。那么就让他继续的工作下去，这样即便在导演不在现场的情况下呢，我们也不会耽误拍摄工作。您觉得呢，何导？何导，一鸣虽然是我们自己人，但是在现场有太多意外情况发生了，我怕到时候他自己一个人应对不了。
这个是我对我们这个戏每一期，包括每一场的分景，让你看一下。那我们就这样愉快的决定了。二哥，哎，走吧。去哪儿啊？骑马去啊？我就不去了吧。怎么了？玩得不开心啊？开心，这么多工作。哎呀，玩完了再回来做嘛。我真不去了啊。那行吧，那个你先忙，然后明天咱接着玩啊。哎，我说，明天该回去了吧？别呀。哎，行，你先忙吧，日程咱回头再说啊。你干嘛去啊？你就不用操心了，骑马去。好吧，你小心点儿。好嘞。一天到晚游泳的鱼，你在吗？小贝，你好。前2天收到你的一首歌词，叫《问心》，写得很好。瞎写的。瞎写就写这么好。我在试着把它写成歌。发给你的意思就是想看看你是不是有兴趣。当然有兴趣，只是这首歌词看起来很深情，也很纠结，似乎是在为情所困，似乎在你的生命中有2个重要的男孩，一个仿佛是太阳，一个仿佛是月亮，他们让你的生活如此美丽，又如此痛苦。我的感觉对吗？小贝，你简直是个天才。作为词作者，你愿意让你的曲作者分享你的感受吗？当然愿意。喂，光海，我告诉你个好消息啊，何导呢出院了，要不要跟他说2句？何导好，何导，您可不能这么吓唬我们大伙儿啊！何导点头说：“这小伙子真棒，现在做这事儿做得特别好。照这样，你最起码再拖张之恒10天半个月。”放心吧，老大，这二哥呀，他可真是非常的敬业。怎么了？这2天他可能有什么公务在身嘛，在电脑面前一坐就好久，要不然你给我10头牛我都拖不住他。你们在哪儿？不是说在草原吗？没在。哎呀，本来他说明天一定要回剧组的。这样吧，我待会儿再去找他，看看能不能带他去趟长城，然后再绕到怀柔吃个红鳟鱼什么的。可是最多也就能拖2-3天，要不然他真该怀疑我了。关海，喂，何大好。好什么好？我给你出一个主意啊，实在不行的话，你就带他去那个承德避暑山庄，要不再远一点，去趟沈阳、天津，反正最起码1个礼拜啊。要不这样，你把张生给我绑架了，再走一次长征路，或者是丝绸之路。听见没，关海？时间
紧，任务重，必须完成了。放心吧。鱼儿，我想问你个问题：你当年为什么要离开你的太阳呢？对不起，鱼儿，我这个问题问的太冒昧了，是吗？在别人眼里，我大概就是个嫌贫爱富、贪婪的女人吧。但你不是，对吗？我的理由说出来也没有人相信。那我试着替你说说看，好吗？首先，你是为了你爸爸。这一点大家倒是都看得到，但有的时候像是个借口。其实最主要的原因是你不愿意拖累了你的太阳，你要让他放心离开，哪怕是恨，但从此就可以了无牵绊、了无牵挂地去追求他的理想，对吗？我不相信我们4年的感情比不上你和张哲的4个月。就像《茶花女》中的玛格丽特，宁可被世人误解，宁可被心爱的人当众羞辱，宁可自己最后伤心绝望而死，也要放手让心爱的人回到属于他的世界。到时候只要我的公司在海州立足以后，我们就将魔爪伸向全国，我要把全国那几家大公司全都给它吞并了。牺牲爱，恰恰是为了那份最深沉的爱，对吗？谢谢你，小贝，你是第一个理解我的人。听你这样说，我很开心。那我还有第2个问题，你对那位月亮男孩又是什么样的感情呢？妮子，对不起，小贝，我的老板娘来了。好好干活，回见。我的小妮子，你干嘛呢？呀，怎么是你来了？阿姨没来？我妈，她比我还懒呢，在家装病呢。不过啊，我更高兴看到你来接我的班。怎么，你不愿意啊？谁说的？谁说的？绝对不可。那你说，我要是一男人，我立马给你娶回家去。什么张之恒、刘一鸣，让他们随风而去，你就是我的。行。哥哥，金童不是个省油的灯，何导生病的事儿，不能让他知道。绝对不能让他知道。哦，还有一件事儿，等苏显赫进组了以后，我打算代表导演跟他还有跟他经纪人谈一下。要不你就先别出面了。我必须出面，而且我们要想方设法，早点把那个金童支走。我说你就打算一直这么带着我玩下去吗？跟我说句实话啊，是不是剧组那边出什么事儿了？剧组能出什么事儿啊，二哥？就算剧组出事儿了，也用不着你去现场。新闻媒体的反应啊，比谁都快。我跟你说，那就是刘一鸣，一定是那小子啊，怕我去搅和他和孟妮，是吧？
关海，当初我和梦妮在一起的时候，你是怎么想的？我们那个时候啊，都叫你们是奸夫。对不起啊，二哥。为什么说对不起啊？你是觉得当着我的面儿不应该说的那么直接，还是因为对我当时的做法有些误解？至少不公平。二哥，现在经过这么多年，很多事儿都看明白，很多事儿都看清楚了。你说当时孟妮要是没跟老大分手的话，很有可能老大都不会有今天。他那个时候除了拼命赚钱，什么都不顾。可是就算他把命都搭进去，孟妮和他爸的问题还是解决不了。说句难听话啊，孟妮他爸这个病啊，很有可能会拖10几20年。现在谁家都是一个孩子，如果碰上一个有良心但是又没钱的，怎么办？可是孟妮的那番苦心，一鸣他懂吗？懂啊，当然懂了。他回去演《罗密欧与朱丽叶》的时候，就已经非常的清楚，你对孟妮做的一切非常非常清楚，所以他不想去和你争什么，也不想让孟妮更痛苦。可是谁知道后来碰到戏疯子丁岩老师啊，结果搞得你们3败俱伤。一鸣说的，对，他有一次喝多跟我说的。你也知道他这个人胡说八道些，正事儿咱们也不想说。那就是说，那场《罗密欧与朱丽叶》演出的时候，如果我没有冲上去横在他们2个中间，二哥你别这么说，我觉得老大是从来没有怪过孟妮，但是那个时候你对孟妮那么好，假如老大真说出来的话，他不一定会跟他走的。其实我也明白，这个故事里面啊，我就是一个多余的人。二哥，这个故事里边谁都不多余，而且少了谁都不行。